黑道要火拼的，大家都开始闹狼了，大家都要闹狼。我先跟大家讲，因为我知道现在大家资讯很乱，然后讯息很多，大家也搞不清楚到底发生什么事。我跟大家先定调，现在国民党叫做暴风雨前的临近啊。我从昨天发生什么事到今天发生什么事，到未来可能会发生什么事，我一个个来讲。昨天啊，郭朱夜会啊，郭台铭去朱立伦去夜会郭台铭嘛。那这个夜会呢，其实从现在回头看，他谈的就只有一件事啊，老郭你就放弃吧，对不对？因为呢，现在最新的讯息告诉大家，侯友宜以及北基桃的国民党的市长，明天要齐聚国民党中常会嘛，对不对？那他们齐聚要干嘛呢？总不可能是帮蒋万安庆生嘛，对不对？所以齐聚为野，还说什么大家庆祝母亲节，不可能嘛？所以明天齐聚为野，就是端午节，这端午节不可能嘛？所以明天一定是提名侯友宜，所以这件事定论。这么往回推。昨天的这个朱立伦跟郭台铭的夜会哦，一定就是要劝退郭台铭。那怎么劝退呢？依照党中央这几天在媒体间放出来的消息，大概有2个方式。第一个跟老郭讲说，老郭啊，我知道你很努力，可是我们党的内参民调你没有一份赢啊，虽败犹荣，虽败犹荣啊，就差一点点啦，4年后再来。但是第一个民调是这样讲嘛，对。另外一件事情是说，这个拍谁啦？这个你知道我内心是支持你的，可你看立委都不支持你啊，你看叶元之天天在骂你啊，他讨厌你啊，林国春不支持你啊，洪孟凯不支持你啊，罗明才不支持你啊，你看你只有几个陈玉珍啊，不够啦，20几个立委支持侯友宜，只有5个支持你，不够啊，大概就这2个论述方式嘛。可问题是郭台铭一定吞不下去嘛，郭台铭一定不接受嘛，所以他们国民党异想天开嘛，叫郭台铭去当不分区第1名，好去争取立法院院长。你讲他卖，郭台铭都几岁的人了，70几岁还去当立法院院长，还跟你瞧，还顾虑洪孟凯的感受。孟凯啊，你哪里不顺，我帮你处理一下。然后回过头来再跟徐小蒋欣啊哪里不行，不是嘛？这就不是他在想的事情嘛，就是他连议事规则都搞不懂，他连委员会跟大会有什么分别，他都分不清楚了。你就要去当立法院长，不是神经病吗？你就要做总统的人嘛，他是要做大事的人嘛，他决定国家纷争，要大谈判时代，要跟美国、跟日本还有中国谈判，只想要那个位置，要跟拜登、习近平平起平坐了，你就要去当立法院院长，对不对？然后去瞧洪孟凯，不可能嘛。好，所以这些事情呢，导致昨天谈判，我认为一定不是会很好的气氛结束，否则今天朱立伦不会再去一次啊。这是昨天状况，那进入到今天的环节，今天很有趣哦，原本有3件大事就在今天啪啪啪连3都取消了。第一个是挺郭的记者会取消，对，今天早上11点在天成饭店挺郭记者会哦，临时喊卡，临时取消，而且这个取消非常非常突然哦，你可以看到包含陈玉珍、包含谢点宁都到了会场，才知道要取消了，所以你看他们11点记者会可能10点半先集合嘛，所以是临时取消的，所以第一个挺郭记者会取消。第二个呢，薛明志原本今天晚上要夜宴中常会也取消了。第3件事，明天原本有凯道造势也取消了，对不对？连3取消，啪啪啪啪，连3取消，很多人就看不懂啦，说到底发生什么事情？我来跟大家解读。其实你去解读政治事件哦，你不用有太多的权谋算计。我就问个很简单，观众朋友还有在座各位大家去思考，你觉得是郭台铭心灰意冷放弃了？还是郭台铭在集气要翻桌，对不对？郭台铭又不是吉娃娃，只会叫没有攻击力，对不对？怎么可能呢？我看如果是你是我都忍不住嘛，对不对？如果今天党主席跟我承诺有个公平的，不要讲初选，公平的征召方式，然后我那么认真做一大堆事情，就党主席就摆我一道。跟我讲说拍谁啦？你这个就是不合格，我要支持一个明明成绩比我烂的人，佛都有火嘛。所以郭台铭又不是吉娃娃，一直叫，最后没有攻击性，他一定翻桌了嘛。那你这样的话，你说他要翻桌，那可能明天的集结就先不要取消好了，我们先取消2场记者会。他们要去思考说未来的战略是什么嘛。所以你看，现在所有已经定的事情都全部都取消，对不对？因为昨天明天的路权是挺郭活动，对不对？可以改名称啊，变成杀猪大会啊，不见得啊，对不对？就是他那个调子要重改嘛，所以我意思说这些都先喊卡嘛，所以说我认为啊，其实也不需要太多的这个政治算计，就是说正常人被耍成这样翻桌是很合理的结论嘛。好，那大家就会问怎么翻桌？
好，翻桌会有2种，叫做体制内翻桌，一种叫做体制外翻桌。体制内翻桌怎么翻桌？明天开中常会，对不对？对。我要提名侯友宜，对不对？傅昆萁等中常会发难。我要举行投票，我要看侯友宜有没有过半哦，这是有可能做得到的哦。傅昆萁手上有非常多党员票跟中常委哦，所以如果有傅昆萁再去运筹帷幄，那就等于是2大天王 PK 哦，傅昆萁大战蒋根煌哇！因为现在有点传出，有消息传出说，今天中午这一场本来的记者会，傅昆萁其实也有参与其中哦。没有5个挺郭立委，其中一个就傅昆萁嘛，这么多地方派在串是傅昆萁在串的嘛，所以第一个体制内翻桌就是明天的傅昆萁大战蒋根煌啊，形象都一般般啦哈。那第二件事就体制外翻桌，不要以为明天的这个地方这个取消就没事哦。拍谁哈？国民党八德路2段哦的路权是借3天，明天、后天、大后天哦，所以有需要可以继续借下去哦。所以体制外翻桌，那当然就是八德路夜市要开张啊。大家开始夜宿八德路，杀猪拔猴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些事情就是有可能会发生啊。所以体制内翻桌、体制外翻桌都有可能会发生嘛。所以现在国民党的大戏哦，坦白讲，现在此时此刻是叫做暴风雨前的宁静。看起来朱立伦心意已决，他就是要提名侯友宜。好，那但是呢，提名侯友宜不难，难的是你怎么样让郭台铭心服口服。我觉得这比较难。其实从国民党授权党主席征召总统候选人开始，而一直提不出游戏规则，应该是3月底到现在，已经注定了今天的结果。因为今天不管提名谁，另外一个一定不服气，只是反弹力道的大小。你提名郭台铭，挺侯的人会不高兴，侯友宜也不高兴，但侯友宜没有那个胆造反。所以呢，大概力道小一点。但是你提名侯友宜，郭台铭有没有那个能力造反？有没有这个能量造反？还有他有没有那个跟你叫板的本钱？我认为郭台铭是有的。好，朱立伦昨天去劝退郭台铭，第一个，你到明天要放榜了，今天到昨天晚上才去劝退别人，会不会来得太晚一点？这我们跑政治新闻这么多年。党内协调事情看过很多，很少说在确定提名前2天才去劝退别人的嘛。那时候国民党自己做的民调才出来，所以我要有证据去劝退郭台铭嘛。应该是朱立伦才好不容易找到一份民调，是可以拿给郭台铭看的。民调很多，我手边一堆啊，怎么会是昨天才做出来？说有4家都是郭台铭对啊，上礼拜都做出来啦。对，应该是说朱立伦昨天才好不容易找到一份民调，说，这份可以给郭台铭看，他可能比较不会那么生气。3月之后的民调，可能是去年的民调也不一定啊，可能是去年侯友宜胜选之后的那个民调啊。好，所以呢，第一个朱立伦这个发动劝退的时间太晚。那昨天晚上谈5小时，今天中午又去表示昨天没成功。对，好，那接下来现在我们假设要劝退郭台铭，我今天中午一直在想这个事情，就是说你要怎么去劝退一个很认真想要选总统，而且又花了很多时间跟精力去准备的人，就是我讲的人叫郭台铭。这1个月来，大家不能否认，郭台铭很认真在想要争取选总统。那不外乎威胁跟利诱2种方法嘛。好，郭台铭是台湾首富，请问你要拿什么利诱他？我觉得应该是没有，就要么就是钱，不可能；要么就是权，就是位置。你要给他什么位置？给他一个有名无实的副总统吗？郭台铭不会要。给他行政院长吗？那行政院长、总统随时可以换掉你。郭台铭又不是不懂，他就算是政治小白，但是这个基本的常识应该有。那给他立法院长，刚刚正皓讲了，我觉得根本在羞辱郭台铭。你国民党有什么信心说你立法院一定会过半？好，就算你过半，郭台铭当立法院长干什么啦？对不对？安慰一下洪孟凯，还要绑在那里。他一会儿说：“小心，你乖哦，孟凯你不要吵。”柯建铭你卖够乱啊！小心，没有小心，没有小心。对，好，那个孟凯你不要吵哈。柯建铭你卖够乱啊！你觉得有可能吗？郭台铭不是做这种事的人嘛，郭台铭是下决定的人，他不是那一种做工亲内郎嘛，这是他个性不合嘛，所以根本不可能。而且我觉得而且我觉得这些消息很刻意的，今天早上透过网络媒体放出来，郭台铭会更气。对，你在羞辱我嘛？你羞辱我郭台铭，你叫我当立法院长，你有没有搞错啊？